这一集是我十月连假的 vlog。由于我的经纪人帮我接了个工作，我就飞回来了。里面有我唱歌、工作，还有衣服、吃东西、跟朋友聚会、录节目、专访。专访受苦了，还要打LOL。然后我刚刚被搭讪了，我就是以这个疏远水肿的样子。而且那个搭讪的人说，要不要去贵宾室，我可以带你去哦。你是不是当我没去过贵宾室啊？你这样炫富很不 OK。你要炫富的话，我可以收现金。开玩笑的。下了飞机，我妈接我来夜市吃茶粿条。我是贵州的，叫做严小妹。我现在超羡慕这种环境的，有这种地方可以住，超好。山上啊，忘记弄蛋啊！忘记弄蛋了，糟糕！啊不，那个太好吃，哎呀，那个蛋的话不得了。奶奶还有这个辣椒，狗狗都回来差不多，没有蒜嘞。等下我再，哦，好香哦。这是我们刚刚炒的萝卜糕，炒萝卜糕，南瓜，还有这菜是什么？这个是 A 菜。A 菜。那个香，好香。怎么样炒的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哦，很香哦。哦，还有肉加下去好吃。鸡巴个鸡巴，还蛮好吃哈、哦，都好咸啊，这个。刚好辣。都输掉。啊，炒个好好，鸡蛋蛋啊。鸡蛋蛋了。太好吃，得了，过瘾。别带嘴了。那明天炒米粉再加。破了，还是要用那个铁铲。你用铁铲啊，我觉得这个不太好用。还没有，你要这样盖过去。你看，需要。
好惊喜，够油，够油，够油，然后够了，还有就开起来加，加好称着。可是鸭不是也要鸭扁？不啦，我无去啦。菜拜餐，是较咸的遐。嗯。几块干太多了，真的是太多了。不啦，分这人脸的。太好吃了，你这个好吧，蛋。我要吃。对啊，豚鼠这个味道很可以，有辣椒味道。对了，就是辣椒呀。你为什么煮这么多南瓜？留了比较够粮食，我全部煮。一盆还煎煮这么多。那真爱哈，啊，就变这，我白变变来吃。嗯。我家己煮的，就便当。啊，你伫厝的，我变着，给奶奶吃啦。啊，今仔个点餐。多吃点的。嗯。吃两三餐。要拍的。哎呀。黄记录。好像我怎么变胖了？好像我的比较好看。至少我还跟谢谢是爱不爱都有女孩，要是能重来，我要学李白，重做也能。要岛上了，为大家带来一首怎么的诶，前面怎么唱？不是你要唱吗？你点的。你说蓝色是你最爱的颜色，你说蓝色是你最爱的颜色，你说如果没有那么爱又如何？怎么了？可以自己改编，自己改编。完全看歌词啊，没唱错。看，没得唱。太棒了！这样。
小贵真的。身体健康，大家身高，然后姐姐心想事成，然后现在事业有成，赶快嫁掉！恭喜恭喜！对啊。哎，Hello，我这一件好。哎，这次回来多久？这次回来十二十三天吧。是哦。对。那天短一点。短一点点，你要长的，我们有另外一件长，你喜欢长还是短？跟你这个差不多，就是这一件。那就是它，对。
哦，谢谢谢谢。Yeah.
刚刚上一次我回来，我的座位就被占据了。你为什么？这位小姐为什么要吃我的火锅？药膳蛮好吃的。药膳是不是很好吃？嗯，真的哦，蛮吃我的。vlog 的非常随性，我只是要记录我吃的东西。这样就没了。失败。那
们为什么这瓶粉底液要研发两年呢？因为它有添加业界首创的，全世界都可以透过官网购买，台湾出货，安心又方便。这就是我近期用过最惊艳的东西。我觉得你没什么用。陪我，陪我，过来陪我。两点八开，然后是满天红霜大。东北类之壶，还是这个？对，东北类之壶。那是牛吧？我看一下哦，对，这是先烤牛排。我们就一个这个。好啊。这个是什么？然后你的椰子水在这啊。哦。椰子水。后面的。对，后面的。很可爱。豆腐蛋。那我也要椰子水。好。
刚刚已经喝过奶茶。两杯椰子水，那你还要喝这菜单做的好用心哦！哎，这边他都不要了，用单点。说这个，这是两人套餐。用单点是四选一，这也是四选一，三选二。可是那边的菜比较没有里面的，那我们挑的。对啊，下次带弟弟来就可以点个四人。对啊，就是这里。可是什么时候他都没有。一起对，那椰子是有果肉哎，对吧？挖一个，看饭无限续加。炸猪五花，这是女婿蛋的炸过。女婿蛋，哦，好酥脆啊！应该比较多。里面都有那个海鲜，满满的海鲜，我擦一擦。我站在那边讲，咸蛋中卷。这边卖有卖一个小碟子。上飞机前看了早场的小丑，有个人发了一篇文章，世界不会变得更好了，就算你用尽全力奔跑，也抵不过现实对你的嘲弄，大家铺天盖地排山倒海的笑声，不是因为你是血腥，只是纯粹想要欺负你，他们只是想把生活上的压力霸凌在你身上，没有什么比这世界更冷漠的，你只能用力地笑着，用你浪漫柔软的内心响起属于你的 BGM， 朝着阳光起舞，用着奇怪的舞步像是打太极。在这疯狂的世界里，你用巨大的坚强温柔抵抗，没有人真正的关心你，直到最后你发现连唯一陪在你身边的人都只是来自你的幻想。你崩溃，你孤独，你无助，你想解决自己或别人，让这个世界记得你。这个时候哪怕是一句真心的关心问候，也许都可以接住你，拥抱你，击出脆弱的心。是这个世界的错，是你对这个世界还有期待的错。世界对你冷漠，你就冷漠以对吧。可是你却止不住的笑。看完最难过的电影《Joker》。
台湾的陈绮贞，还有那个张震岳，我接过他们的。哦，真的、啊？陈绮贞我接过他两回。是哦，来无锡吗？对，他到无锡来参加那个音乐节的嘛。怎么办？已经变成这样了，也太丑了吧！天哪，没想到我会带着他入境了中国。嗯，可怜，你好可怜哦，他死。